今天是我们第2天的行程，马不停蹄的从纽约起了个大早，就来到了华盛顿。那我们今天早上是6点半就起来了，是纽约时间。那洛杉矶时间是我们凌晨的3点半我们就起来了。不过，哇，这东边这夏天，我觉得比洛杉矶还要热，你们觉得呢？好热，冬天太冷，夏天太热。现在觉得还是洛杉矶的天气比较好一点，夏天的那个热呢是比较干热，这里我觉得会有一点点湿热，是吧？是有湿热啊，觉得这黏黏的那个感觉。所以生活在西海岸还是更好一点。我第一次来美国的时候，就是为了考察哪一个城市是比较适合居住的。当时我就觉得还是西海岸好。不过东海岸文化底蕴，像我们现在就在它的国会，国会的这个建筑呢还是非常的雄伟。这个我不知道为什么都是白色的，但这个还真的是雄伟。之前都是在这个新闻上看，是不是？你在新闻上看过吗？对。啊？新闻上没看过？那实地看还是很壮观的吧？哇，真的实际看会更壮观一些。国会，大家都把这个当成了白宫，其实这并不是白宫，这个是国会。然后对面就是国会的图书馆。朋友们 ，In God we trust， 这是美金上面写的这句话。哇！哎呦！哇！这好壮观！每一组人戴一个耳机，就可以听到这组人的信息。哇塞，我差点找不着，只闻其声不见其人。这里有200年历史，这边是参议院，那个门过去是众议院，然后有什么重要的总统们有什么重要的一些活动都是在这里举办。第一幅画是发现密西西比河的时候，这个是拿破仑登陆美洲。印第安人接受洗礼的油画，这里面一共有9幅。马丁路德金，每一年小朋友们放假过节的那个节日。怎么样？啊，很好，挺气派的吧？这还气派，这个北宫市就刚才国会看了怎么样？啊，可以，很好。就是没看明白，没看明白，就是没听明白。他是英语讲的，咱也听不懂。啊，但是一看这个可看还挺气派的，是吧？讲的都是美国独立的事。但是这是在美国，在中国这地方根本进不去。还参观了，还进去了，国会哪能进去是吧？对，这相当于中南海开会的地方，进不去。下雨了，我们下面要去白宫，好，走了。来这之前我就给你俩布置任务了。我们要来纽约、波士顿、华盛顿，你们每个人都要做攻略，研究这里的历史。华盛顿是谁的项目？我来介绍一下你做的什么科目？就是那个叫啥来着 ？Abraham Lincoln 对吧？然后他好像是，然后他的那玩意儿里面那个尖玩意儿里面。你在说什么啊？我听不懂。林肯。对。林肯是谁？这个
就是一个总统呗。是一个总统，然后呢？他是好像是第15届。第15届总统。嗯。真的吗？好像是。然后呢？后来他被造化。然后他还被怎么了？他好像是他那时候当总统的时候，好像还是战争的时候。跟战争有关系。然后他好像被一个人，好像是被一个人了。要刺杀。你是姐姐做的是纽约的研究。而且我还那个尖塔那个Washington，然后它有500层。哦，尖塔，我们一会儿就要去尖塔那里。我现在带他们出去之前，我都会让他们不管是从图书馆借书，还是在 YouTube 上去看，就要先了解一下我们来的这个地方的一些历史。像上次去墨西哥的时候，对吧？也是去查了一下，不过他们现在的这个查阅的这个水平还不是特别的高，复述的能力我看也是不是很强。不过他们在这个学校里面有学过这个马丁路德金的这些节日的时候，他们就了解到了一些美国的历史。我想以后每一年我们都出去一个地方，我们大家这个你们这个历史啊或者见识就慢慢的就越来越多了，是不是？是。华盛顿的夏天是会下雨的，这个雨还不小哎，突然之间就这么大的雨了。我们加州人民从来都不背伞的，然后第一次在这个雨中看白宫也是挺有纪念的。看我这女儿啊，晚上睡觉之前要给我按摩，然后下雨还要给我洗衣服，我这真是好女儿呀。雨中看白宫，看看老爷。然后昨天跟你说去看见那个总统，我给你吓一跳，原来是蜡像。今天真的总统就在里面了。白宫是有栅栏的，白宫是进不去的。那以前不用带这个了，因为反正头都湿了。对。以前白宫每一天有5000个名额可以进去，现在就不准进了，因为911事件之后就不准进了。对，我们在白宫的北面，那南面呢都是接待一些外宾跟海军陆战队的一些地方。看，大家来拍了一下，立马就赶快往回跑，直接买一个。OK。40, 50, 60。哦，雨下大了。There you go. OK, thank you. Umbrellas on the tin and the ponchos. 哇，这生意做得好。哇，好大的雨啊！快！ Umbrellas, rain ponchos. 8块，10块，我买4个30，绿衣。乖乖做挺好一点啊。好及时啊，在这做这个生意。他这个买不到这个城市。人家会找地方嘛。想给大家讲一下，就是从每一届的总统每一次宣誓完就职宣誓完，他们就会从那个宾夕法尼亚大道，也就是国会的那个草坪宣誓完之后，就是一路开车直接直路就到了白宫他们入住的地方。那除了一任总统就是特朗普，他当时在就职宣誓之后呢，因为是疫情的关系，整个街道是没有人来欢迎他。那平时的每一届总统呢，大家都是可以到这个民众可以到马路两边去欢呼的。那他就职的时候呢，因为疫情的关系就没有人去，他是唯一比较特别的一个。本来还想再仔细看一下，那今年没有机会了，也算是一个小小的遗憾，不过很特别的经历。看到的呢是四四方方的建筑房。Alaska, Hawaii, join into the United States. So 90 more times. And facing
雨超大，然后人家都不下车了，我还带着这2个小孩下来踩水。我们不是下来踩水的，走，我们去看看林肯纪念堂在哪儿。走。幸好我们穿着短裤。人家都不下来，就我们下来。走，玩水去。玩水了，不要来看见我们在玩。没事，走远点儿。老爷没下来就行，我带着你们玩。哇，哎呦，我的这个鞋全湿了。早知道今天就穿这个拖鞋出来了。哎呀，不过我鞋服呀。你们都是凉鞋，不过可以痛快的玩水了，可以淋雨。我觉得这是最开心的时候，是不是？对。大家都被淋到那里面。前面这边那些士兵，就是越南战争的时候南北战，他们这里叫南北战，我们叫越南战争的19名士兵，在那里他说有一句话叫做 "Freedom is not free"， 自由不是免费的，是通过人很多的牺牲换来的。哇，我听到这句话好感动，就是这些人的牺牲换取了我们今天的自由跟和平。然后那边呢，就是有越南越战墙，然后那边应该是林肯纪念碑，在林肯纪念碑前玩水的熊孩子。走，我们上去看看，怎么上面好像在维修呢？这里路滑，不要再玩了，扶着，扶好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先上去。哇，这好美！这雨中看，马丁路德金就在这儿讲话，雨中看好美，我觉得比晴天看要有意境的多。林肯纪念堂来啦！啊，我们爬上来了，这才是林肯纪念堂。哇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很雄伟？以后你在你的书上就会看到林肯纪念堂。哇，我的头！对于出来旅行这件事情风雨无阻，一定要带他们来看。啊？我说错了，应该是16届。第16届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刚才说的。他说了，然后我说是15届。啊，也很好，接近，现在印象深刻了。来，我们拍一张在林肯面前的落汤鸡的照片。